看到了，点开吧，点开，点开吧，点开看吧。皇上，您刚才不是走了吗？朕还从来没有被人这么戏弄过。魏璎珞，谁给你这么大的胆？你敢动我刘海？你在的片段，我用心收藏。你聆听我弹唱，我写的歌你每首喜欢，弹唱面前为你唱。你不在乎什么地方，王子，谢谢，这里有大师的偏向，在春节期间疯狂。朋友们，还直播到所有朋友们看到了，哦，今天主角这个身份简直是收获太大了。皱纹那里，都在远远看时间变迁，我们始终拥有那第一天。亲爱的，我爱你不变。祝延禧宫的金玉长虹，祝吴谨言越来越棒。有空可以来看我的圣祖世界巡回演唱会，欢迎，我会给你留两张票。天哪！因为我之前所有很多时候采访都能提到喜欢 JJ 还有林俊杰，哎呀，我没想到这件就是梦想成真了。然后看到 JJ 唱了一首我喜欢的他唱，然后还给我说去看他的演唱会，其实一直想去看，突如其来的就全部就实现了，我就很激动，就是像一个粉丝对于偶像的这种，哎，就内心很说不出来的那种激动。